三。各位朋友，大家下午好，欢迎收看《风水出任务》，我是李欣老师。今天李欣老师带各位来到新北市的汐止区。哎呦，今天风水出任务啊，可谓是任重而道远。我们承担了一个非常重要的任务，因为今天的屋主啊是一对老夫妻啊，不要讲老夫妻好了，是爸爸和妈妈啊，他们住在这个房子住了很多年了。那因为自己的小儿子啊，接下来即将要结婚了，所以呢，会希望能够透过这个阳宅风水啊，那好好来确定一下，希望这个呢房子在小儿子结婚入住之后，夫妻的感情能够圆圆满满。因为所谓家和万事兴嘛，对不对？家和了，我要求财运、求事业，甚至要求健康，这才有意义嘛。那当然，第二个原因是什么呢？因为啊，住在这房子里面，这家人啊，总有一种感觉，不知道呢，是这个家太舒服了，还是说风水是不是哪里出了问题？家人一回到家里面之后，就躺在客厅上，不想出门了。那当然，你说回到家，舒舒服服的待在家，是个好事啊。为什么要担心呢？是因为啊，这儿子他现在正是属于事业的冲刺期，如果家里面待在家里面不想出门，哎呀，这会不会影响这男人的事业发展呢？所以啊，今天李欣老师就要带各位来看一看，我们来为这对爸爸妈妈检视一下这个居家的风水有没有什么需要改进的地方。但是在进去之前呢，哦呀，各位朋友，你们看看这身后的这个环境，不要说这家人啦，李欣老师来了，直播完都不想回去了，对吧？摄影啊，对，以后啊，我就不叫摄影大哥了，他叫 Ricky 哥啊，这个家居家的好男人，那叫松露什么？松露菌锅做牛排。这做牛排啊，非常非常好哦，好。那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今天呢、啊，我们这个房子的外观，你们可以看到，这个房子它其实是属于楼中楼的格局。这边是一楼，然后呢，我们跟着绿色的点一直往上，一直到这边是二楼啊。好来，我们一般呢、啊、讲到这个楼中楼的一个格局哦，我们就会印象说，这个楼中楼哎，可能会有，比方说楼梯开门见梯的问题，开门见梯到对家人的这个身心状况有血光之灾，这个当然是一般的通俗的说法了啊、哦。那究竟会不会有这个问题？那再来，这个楼中楼哦，往往在房间的采光上面，哎呀，要受到严重的这个考验。那究竟实际情况怎么样？跟李欣老师一起来看一看。好，我们常在讲啊，阳宅三要门主灶，哎呀，这个大家我相信都会背了啊。为什么大门要排在第一位？大门这么重要呢？简单的讲，大门往外叫做明堂，哎呀，它主管的在家，特别是男主人在外的事业发展，人际关系能不能够通达顺畅，哎，非常重要。那再来，大门进来之后叫做玄关，玄关又是家里面气进来之后第一个回风反气的地方，所以你说这个大门是不是很重要呢？啊，可是啊，我们一进来之后，在李欣老师视线的这个方向，马上就看到了一个大家非常不喜欢的外煞，叫做开门见柱。哎呦，你们可以看到这么粗的一根柱子啊。如果我一开门，马上就看到这根柱子这样直直的冲过来。简单的说，对于男主人而言，我要出门冲事业，一出门马上就遇到当头棒喝。你看到没有？你看这根柱子的能量多强！果然出问题。哎呀，李欣老师的这个吃饭的家伙都被这个柱子给震掉了，真是。哎，那遇到这个情况该怎么样去化解？当然化解的方式有很多、啊、那最广为人知，大家最普遍可以想到的就是啊，那我就放化煞物嘛，比方说啊，我可以挂个这个山海阵啊，那或是任何各位朋友众所周知的化煞物都可以。那挂可以挂在哪边呢？如果要挂的话，老师会建议哦，我们可以挂在这个门框的正上方。为什么？因为我这个它相当于是门内的门框嘛，所以我挂在这里，外面的邻居看不见啊，看不见，那大家也不会想着说我到底要做什么了嘛。好，那当然，因为毕竟未来这是小儿子要住的，你知道现在年轻人哦，对于这种风水物哦，有的时候
真的很龟毛，他们不见得能够接受。那如果说在家人不能够接受风水屋的情况，老师会建议第二种方式，来，我们可以把这个门啊关起来之后呢，我们可以在外面这一层贴上一面雾面的玻璃贴。当我贴上雾面玻璃贴之后，其实我从室内往室外看，我就看不到那根柱子直冲过来了。可是我在这里阳台的采光不会因此而受影响啊，这是第二个方式。好，那再来呢？那我相信又有朋友会挑剔啊，老师，哎，拜托，你这个是叫做开门见柱，哎，对不对？那开门见柱，那我打开门还是可以见到这个柱子啊，那怎么办呢？第三个方式，这真的是买保险的方式了啊。我们常在讲啊，中国古代有非常多的吉祥物，比方说像是麒麟啦、龙龟啦、貔貅啦、蛇龟啦，甚至大象都是吉祥物。那吉祥物到了现代，慢慢人们赋予它一些比较细节的任务，比方说麒麟啊，我是化解什么梁压灶，或者麒麟可以招子。那龙龟啊，有些朋友说龙龟可以招贵人啊，貔貅可以招财，这些其实都没有错。但是任何的吉祥物在一开始，他们最原始的任务就是画煞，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古代的皇宫啊，不管是皇帝住的地方，古代的宫庙，在门口都会有两只石狮子，或是会有龙，甚至会摆貔貅，它都是用来画煞的嘛。那么如果各位朋友您的住家开门也是遇到这种柱子或是任何外部的形煞，你们可以在进门的直线的位置，也就是这个住家的玄关，摆放吉祥物。哪一个吉祥物比较好？都好，因为他们最原始的任务就是要化煞。那当然了，如果真的要讲的话，我们可以依照我们住家的需求。如果说您自己本身你是做生意的，那当然你在玄关的位置摆一对貔貅啊，化煞又招财，对不对？那如果说你自己本身是希望，哎呀，我希望人和家和万事兴，我希望我贵人多一点啊，那你可以在玄关的位置摆一对龙龟啊，完全依照个人的需求啊就可以了。哇，好，所以今天光是大门哦，就讲了很多时间哦。那么今天的直播接下来会更为精彩，赶紧帮助自己，帮李欣老师拿出你们的金手指，一只、两只、三只都可以，按赞、按分享、开启通知小铃铛。好了。今天我们来啊，刚刚一开始老师就破题了，我们的任务是要增加未来儿子住进来的家人感情，特别是夫妻感情。其实我们一进家门后，有一个位置非常的重要，因为它是家人聚集联系感情的地方，就是李欣老师现在身处的位置，叫做客厅。这个客厅风水的条件好或者是不好，直接影响着我们家人之间的感情到底是浓还是淡。哎，那么这个浓还是淡，我们到底要怎么看呢？中国阳宅风水啊，在讲说这个藏风纳气，这个纳气哈、哦，这两个字啊，很多朋友都会讲。但是觉得啊，这个好虚幻，因为气我又看不到，那我到底要怎么样感觉这个气到底有没有聚呢？因为通常我们在讲气包含三种气，人气、财气、宅气。好，现在老师就要告诉各位，好，我们请 Ricky 哥往后推到大门这一块。好，我们从大门这一块，我们可以明显的，今天客厅的主角是沙发。那有客厅能不能够聚人气、财气、宅气，完全就看沙发它左右后面的条件。你看我坐在这里，左边环抱，右边环抱，然后在电视墙前面有一个距离，但是它把整个客厅的空间完全的包覆起来，这是标准的客厅聚气。好，第二个，我们常在说聚气，我除了我这个高度聚气之外，如果条件允许，我的上方如果也能够聚气的话，哎呀，那真的是锦上添花。可重点来了，哎，老师，我听过这个财位要聚气，我听过床位、沙发、客厅要聚气，我没听过这天花板要聚气。天花板怎么聚气？老师在直播一再推崇的叫做灯光。来，我们来看，以这间屋子，它利用那个非常漂亮的间接照明。所谓的间接照明，就是我的光线是
内坎在这个凹槽里面，光线一定是由下往上打，而且在这个顶的上方，我们可以看到一个完整的方形的结构，而且这个结构一定要是内坎的。各位朋友还记不记得老师之前有一次直播在介绍玄关天花板的设计的时候，我有介绍一个格局叫做天池。天池的概念是什么？就是说我的中间有一部分是往内凹，依照物理学的概念，我气体只要进来一个空间，瞬间我空间拉高的时候，气体的速度就会变慢，只要慢我就能够聚，聚靠什么聚？靠灯光聚。所以各位朋友，我们再往上看，你们可以看到这块天花板，因为光线的关系，我们映入眼帘的可以很明显感受到天花板或者是上方的气聚集在这个方形里面。所以哎，我们回归到这里啦，我平面，我的这个空间，我聚集了气，上方又聚集了气，那么你说我在这个空间里面，我家人的感情能不好吗？对不对？好，那再来啦，那另外一个呢，我们常在说我们如果要聚气的话，房子的方位很重要，是不是？好，以这个屋子的方位是坐东南向西北啊，那坐东南向西北的话，我们常在说这就叫文昌宅耶，因为文昌位在中宫的位置嘛。哦，那所以如果说我们想要再增加这个客厅的生气的话，老师会建议我们在中宫的位置这个地方呢，我们放上，哎，考一考文昌位，如果说要放盆栽，要放什么？文昌竹呀、yeah, 文昌竹啊，那当然啦、啊、在北部的朋友文昌竹可能比较常听到、哦、出了北部以后呢，文昌竹又叫做万年青，所以我们除了左边准备一盆万年青，右边准备一盆万年青，准备多少数量？ Ricky 哥，老师，你考倒我了、欸、啊！准备四只啊，左右两边各四只。然后，如果说再严谨要求一点，每一只的树叶，每一只的叶片要保持四片，因为刚好是文昌宅，所以这样子不仅能够提升文昌的气场，还能够帮助整个客厅借由植物的生命提高神气。这样子家人的感情就会越来越好。好了，通常讲完好的地方就要有一个 but， 英文的 but 叫做但是。来，再好的格局一定都会有缺点，没有100分的房子，李欣老师常在说啊。那么你们看这么完美，看似完美的客厅有一个非常致命的缺点，各位朋友有发现吗？发现了没有？其实这个致命的缺点刚好就在你们觉得一切都在正常不过的后方，这面镜子。哎，为什么镜子会是缺点呢、啊、你要想啊，通常放镜子的一个用途啊，在装潢上的用途，我是要增加我的空间感。哎，的确啊，因为我进门之后，我斜过来，我第一个映入眼帘的是这面镜子。哎，它的确在视觉上它帮我增加客厅的空间感，可是它的位置放错了。为什么？老师讲过，客厅的主角在于沙发，沙发它摆放的条件务必要符合风水的所有行家派的要求。简单讲，左青龙右白虎，前方要开阔，后方要有靠。注意，后方要有靠，玄武的定义，我后方要有靠，要实要高，重点是不能够空。那刚刚老师有说了，这个镜子给人的感觉，我是要增加一个空间感，听到关键字了吗？空间感的空，所以我后方就是一个空。那这个空会导致什么？我好不容易聚集的人气会经过这个镜子泄露出去。所以各位朋友，如果你的家里面的沙发正后方刚好也是摆一面大镜子的话，我们来验证一件事情，家人会不会聚在一起？会。可是现代人最常遇到的一个情况，爸爸看电视，妈妈滑手机，儿子在旁边发呆，这样子人是聚在一起的，但是这个聚有意义吗？没有。我相信这也是我们今天这对爸爸妈妈最不想看到的。那该怎么办？哎，这个镜子不便宜啊，讲真的，这个用材非常非常实在哦，古典欧式风格，哎，真的金属呢。好，我们齁能够利用就多加利用，
这个时候李欣老师发现有一个可以摆放镜子的地方，一进门啊，老师就介绍大门是最主要的一个位置，门主灶啊。那当然我相信线上很多朋友在对于风水都有研究啊，我们都知道面对大门，左边青龙方，右边白虎方，左边最好龙边要开阔，龙边开阔代表男主人或是家人出外工作，贵人多。可是我们看到这里的龙边是什么呀？墙壁，龙边碰壁。哎呀，这个名称啊，这老师是第一次讲啊，但是因为因应我们要找这个玻璃啊，不是玻璃，镜子摆放的地方嘛，所以老师会建议哦，我们把这片玻璃，我们它本来是横的，我把它放成垂直的，放在这一面墙上，放在这一面墙上之后，刚刚我说了镜子的功能，我增加空间感，那我这样龙边就开阔了嘛。啊，那自然而然，我不但我这个镜子能够多加的利用，而且我还能够帮助这个住家的男主人，也就是儿子呢，帮助他在事业上更为蓬勃的发展。好，那这个客厅其实还存在第二个问题，这个问题一般人啊是看不到的，必须要透过什么？必须要透过罗盘的定位。来，这个房子的坐向，坐东南向西北。每一个房子每一个方位一定都会有一个大家非常不喜欢的，叫做病符位。坐东南向西北的病符位在哪里？在正东方。正东方在哪里？正东方在这边。我们往后延伸，我们可以看到，为什么李欣老师要特别建议在这边？正东方在这一块。我们请 Ricky 哥往后退来，如果老师不跟你说病符位在这里，你们会觉得这个位置叫做什么？进门斜45度角，叫做明财位。叫做明财位。可是以方位而言，这里是病符位。那会产生什么情况啊？老师，这个明财位我可以那个放招财物哦，我可以放什么聚宝盆，我加灯光啊，这样帮我招财。没错，他会帮你招财，可是招来的财最后会变成四个字，叫做财多身弱。各位朋友一定会遇到一个情况，我这个收入一直进来，但是我收入越多，我身体越虚，心情状况越不好。花了赚了很多钱，但最后都拿去做什么健康检查啦，做什么买药啦，或者说这个调养身体健康食品啦，很常遇到这种情况啊。那其实在坐东南向西北的正东方，如果刚好就是这个位置的话，就会有这种情况发生。而且所有好的位置一定务必要保持三个条件，叫做干净、整洁、明亮。所以我们来看这个明财位，我的天，你看到没有？电话线，这个印表，其实在印表机看起来应该是拷贝机啊，拷贝机啊，护背还拷贝，护背机，对，好。然后当然你说在明财位哈，放植物可不可以？当然可以啊，但是植物老师会建议我们放生气蓬勃一点的植物，因为毕竟好的位置嘛，对不对？好的位置我们当然希望它具有生气。好，那所以呢，这里既然又是明财位，既然又是病符位，我到底应该要怎么样做才能够两全其美呢？首先我先讲明财位，明财位干净整洁明亮之外呢，我建议把这个这叫银柳，对不对？银柳，因为这个房子坐向坐东南向西北，本身就是文昌宅，文昌宅他喜欢文昌竹，喜欢万年青，所以如果说我们可以把明财位这里我换成四支粗的，这个叫做万年青啊，它这里的生气就能够被带起来。除此之外，在这边我们会看到，因为光源的关系，因为这里有一个是隔间，因为它做间接照明，所以这里被拉出来的，在这一块的光线相对就会比较弱。那如果我在这边能够加一盏投射灯，投射灯照下来，它的感觉就会变成是这个样子。当我投射灯照下来的时候，这一块就会具备灯光的能量。除此之外，它照在植物上面，或者是说各位朋友你本身有金洞或者是聚宝盆，任何招财的这个风水物放在这个地方，经由灯光的加持，它的能量就能快速的提升。第二个，那病符位该怎么样化病气？其实化病气最常用的一个方式，我们就是利用铜葫芦。又回到重点了，
这个小儿子不太喜欢中国的风水物啊。那你说把一个传统的葫芦放在这边，那他觉得看好像心情不太好啊。那老师在这里跟各位说，我们所有的招财物啊，招财物我要显露出来啊，但是化病气的葫芦不见得一定要摆在台面上。所以老师就会建议葫芦我可以放在哪边，可以放在桌子的下缘，也就是放在这一个地方，我把它藏起来。所以呢，我只要这样做，我的桌子下方用来化病气，桌子的上方加上灯光用来招财气，如此我就能两全其美，帮助这个家里面财气不断的往上提升啊。还有再来齁，就是坐东南向西北的这个房子的大财位在哪里，在东南方。东南方是哪里？坐东南向西北，那东南方就在李欣老师的身后嘛，所以我们可以看到这个位置刚刚好设计的一个往内凹的凹槽，其实这里就相当于是玄关呐、啊。那在玄关这边呢，如果我在这边加上三盏灯啊，或者说其实这个灯数哦，就李欣老师的观点，不一定非得要局限什么数字啊。关键在于我要让这一块能够光亮，有够光亮之后呢，其实我在这里我刚讲了，我可以放上吉祥物啊，或是放上任何的招财物，对于家里面的磁场、生气、财运，还有家人的感情都会有正向的帮助。好了，客厅讲完了啊，那各位朋友，接下来我们今天的任务啊，最重要的是要增加夫妻感情啊。夫妻感情最主要的就是主卧房嘛，对不对？那在老师带各位上主卧房之前，记得拿出你们的金手指，公开按赞、按分享，开启通知小铃铛，这样下一次直播的时候，你们就能够在第一时间收到直播的通知。好，哇，这个家其实老师非常的喜欢，因为你们看哈、来这里刚好再讲一下哈、所有的透天啊、或者是楼中楼，一定都会有个弊端，就是在楼梯间。这个角落一定是阴暗的，因为大部分像这里还有对外窗，大部分的透天它的楼梯间是没有对外窗的啊。那只要阴暗，就会容易有阴气、湿气、晦气、病气聚集。那这个时候如果说能够放一盏壁灯啊，我们请 Ricky 哥照一下壁灯啊，那在楼梯间的这些阴暗它就能够获得解决了。不错，都有放壁灯，非常非常的好哦。好了，来主卧。看到没有？这就是主卧。来，这个主卧给各位朋友第一印象是什么？叫做阴暗。来，这个时候就要讲到非常重要的一个重点了啊。这个很多朋友啊会觉得说，哎，老师，这不是明厅暗房吗？啊，我的这个房间本来就是要阴暗，古法这么说的嘛。这个说法听起来有道理哦啊，可是我必须说你只讲对了一半啊。首先第一个，它这个明厅暗房它的定义是什么？古时候它非常讲究这个我进来家里面的先后顺序的啊。我从大门进来一定是我的这个玄关，玄关进来之后一定是客厅，客厅最后才是卧房。所以呢，明厅暗房的定义是我的房间不能够在客厅的前面，这是第一点。第二点就是说，因为夫妻在主卧房里面，就是你知道男欢女爱抱抱嘛，哦，或者是换衣服，那我碍于隐私的问题，我在做这些事情的时候，我房间我要把窗帘拉起来要暗。第三个，现代人睡眠状况非常的不好，有些朋友哦，只要有一点点的光线就睡不着了，那这个时候我在睡觉的时候我把窗帘全部拉起来暗没有问题。可是现在这个时候房间没有人，除了我之外啊，房间没有人，在没有人的一个情况之下，如果房间还是呈现这种昏暗的情况，要注意哦。人不管男人女人都是阳性的动物，我还是先把灯打开好了啊，我喜欢光亮。人都是阳性的动物，如果说我们人自身欠缺阳光的话，我的这个阳气身体健康状况就会一直走下坡。同样的哦，我们主卧的床如果说长时间不能够被阳光照射到的话，床上它就会比较阴，简单的说阴离子啊。好啦，那问题来了，老师，那如果说我家这个
自然采光好，我当然希望啦。那可是如果说我采光真的不够，那该怎么办嘞？如果不够的话，那就只能透过后天的人造光来解决。刚好这个主卧除了采光不足之外，它还面临着一个格局上的问题。什么问题呢？我们可以看啊，你看啊，这边这里是主卧房男女主人睡觉的枕头，但是在枕头的上方我们看到一块非常不喜欢的，这叫什么？这叫压梁啊。哎呦喂，针对这个压梁啊，李欣老师有自己一套独特的见解，但是这个必须要花很长的时间来跟各位做解释。我相信各位朋友对于什么梁压大门、梁压床、梁压灶、梁压书桌这一些听的避之唯恐不及，但其实很多时候它有它的逻辑。那当然我们可以找一集李欣老师专门给各位介绍这一点。好，那一般遇到这种梁压的问题应该要怎么化解呢？当然跟大门一样，挂风水物，这是一个选择啊。我可以在上面挂一些什么任何形式的化煞物，据说大家注意啊，据说这样就能够化解梁压的问题啊。那我觉得这个方式见仁见智啊，有些朋友觉得很好用很方便，那当然你可以用。但是对于李欣老师而言的话，我今天要利用一个原理各位你们来看。梁压这个压迫感最主要来自于哪边呢？你们有看到吗？你看这里是暗的，对不对？这里是亮的，然后这里是暗的，这一块直角三角形是暗的，所以代表所有梁的压迫感都是来自于这一块暗的地方，因为我光线照不到。听到关键字了吗？光线照不到，光线照不到，我们就利用我最推崇的光源嘛。在任何很多这个家具行、特力屋、IKEA、HOLA 都有卖一个家灯具，叫做立灯。好，立灯它的光源一定是由下往上打。那由下往上打了之后呢，其实我在这边准备一个立灯，我在这一块也准备一个立灯。当我把立灯光源这样两边同时开启之后，其实我这一块抱歉因为我这个是绿色的激光，各位可以想象我一个立灯，暖白光的立灯，我这样往上打了之后，我这一片再加上右边这一块也都会是亮的。当我亮了之后呢，我这一块阴影就能够被我立灯的暖白光给填补起来，如此压梁的问题它就能够得到缓解了，非常自然的一个方式。好啦，那么今天呢，老师利用这个简短的30分钟为各位朋友来介绍。那当然今天最主要的一个任务呢，是希望能够透过这个很自然一个风水布阵化解的一个方式，来期待达到小孩子进来之后，哇，夫妻感情、家人感情都能够幸福美满啊。今天很开心在线上跟各位分享这些资讯。那也希望在下周二同一时间2点钟，我们风水师任务下次见，拜拜。